我们很认真努力的在做，谢谢我们的员工啊、哦、，Lisa、Josephine、Maggie、Angela， 还有在大陆的一些朋友们同事。那个基本上其实大家都知道，我喜欢摇滚乐，那喜欢热门音乐的朋友，西方美国的热门音乐朋友都知道这个，Eagles 乐团 Hotel California， 大家喜欢那首歌的原因是因为他的歌，格局非常的大，非常的高，里面的乐团整个 arranging， 歌词里面的一些意涵。那另外一首，七零年代是 Don McLean 的 American Pie。也是特别提到了整个世界里面，在美国这个政治生态、音乐生态、我们的政治经济的问题，里面提到了这个 JFK， 这个 John Kennedy， 提到了 Jimi Hendrix， 提到了 Beatles， 那很多的感想，很多的想法。那事实上，这个今天这个 party 的发想也是这样，所以事实上，我觉得做任何事情，格局最重要。所以事实上，我们今天这个乐团认认真真的练习了半年多。那乐团 deliver 的一个 concept， 希望就是说，内行懂乐器的朋友，知道我们的鼓点，知道我们吉他的一些吉他音，知道我们今天吉他的一小的一些安排。我们这个传统四件事啊 ，four bass 的一个这个乐器的摇滚乐的初衷的安排，两个吉他，一个 bass， 一个鼓，内行的人能够看得出门道。那喜欢热门音乐的朋友呢，对于我们歌曲的一个选择啊，这个涵盖的各个部分，就像一个 American Pie 一样，这样子的一个格局，大家能够欣赏。那对热音你也没有兴趣的朋友也没有关系，今天在这个紫都是全台北市最好的台菜餐厅啊，那今天就是这个美酒佳肴。那我很快的就宣布这个我们今天的 party 开始，我只有三个规则。第一个规则啊，这个菜要吃完，好不好？好。第二个规则，这个酒要喝完不能剩。好。第三个规则就是你喝醉酒之后，你不能够乱亲人。你如果上洗手间，麻烦你去洗手间上，好不好？其他的百无禁忌啊，大家爱怎么样就怎么样 ，happy。好，今天我把这个节目的这个主持主人的工作，我交给这个最重要的一位我们的贵宾，今天由他来 host 今天整个 party 啊。我们欢迎最美丽的这个我的同学，我们台科九九管爷的学姐 Elma 王，掌声鼓励。等很久有没有等很久？我只有一个规定，等一下呢，你可以用力的嘶吼，可以用力的掌声，好不好？因为我们今天才是第一个2014年的第一个星期天，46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应该情绪要很高啊，这也是给我们后面的乐团最大的鼓励。所以呢，我们先来试看看，好不好？好啊。为什么我们今天的主题定位摇滚仪式？因为我们认为摇滚的精神其实是都会在生活的周遭，在不同的年代、不同的时刻，其实你都可以感受到摇滚的精神。我不想多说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会有不同的音乐、不同的风貌来展现这个摇滚的精神。我们热情的掌声。哦，等一下，没有哎，是我们就很安静。这种摇滚吧，请问要不要跟看电影一样，把手机要拨到震动？哎，当然要，请，好不好？我相信在这三个小时不会让你有什么重要的事情会漏接，好好的来欣赏我们 King Vicious 乐团的表演。